姐姐来之前，庄主可从来没有带我们出来这样集体活动过。哼，这算什么？在我们龙族帮，大伙儿一起出去吃吃喝喝是常有的事儿。你们庄主啊，就是太不懂得劳兔结合。劳兔？这坐牢一样工作就算了，这偶尔也要像兔子一样多出去蹦跶蹦跶，小气巴拉。切！李庄主看起来年纪轻轻，就挣下了这么大的家业，真是有本事。二爷过奖了。冒昧问一句，庄主今年贵庚啊？我自幼被李家收养，兴许是在上元年间。上元年间。哎，刚出炉的温泉蛋。姑娘，咱们什么时候回帮了呀？哎呀，快了，往后啊就不用看到某人又黑又臭的脸了。可是这段时间相处下来，我觉得李庄主也没那么差劲。你想想，他是个奸商，他都没有去追金线，反而去救你。得了吧，没把我摔骨折呀，也要拜土地公了。帮主，咱们帮会的钱怎么样了？我算了一下，加上那1万两的赏银，拿到手统共将近8万两，够我们再多开几个商号，在这几亩地养蚕。哎呀，吃一个够了啊，胖了嫁不出去了。等我一会儿。主子，这地儿是不错，学生跟齐正都开心死了，一直要感谢龙帮主。两个大男人在里头洗澡，还是算了。让我看，您对龙帮主有些不一样。你看啊，丝绸庄向来不留外人，他是头一个。丝绸庄全员休假，几年来也是闻所未闻。您忌讳女子近身，就连杜小姐也是不疾不离。但是这2天，你就一直和龙帮主腻歪在一起，2个人单独出去不带我飘。说到底，你还是怪我没带你一起出去玩呗。不是，要是从生意人的角度啊，追东子那次肯定是去追金线啊，但是你救了龙帮主，为什么？你说你这脑子，金线不仅事关我丝绸庄，也是龙珠帮亟待解决的问题。别人未必会尽力，但他一定会。事实也证明了，金线找到了，他不仅有赏，还摆脱了嫌疑。这是一笔双方都受惠的事。奸商！吕大人，上头差我前来，就是想知道一切还顺利吧？请代我回禀，要找的人已有眉目，但是为了确保万无一失，等拿到确凿证据以后，我便会亲自回去向上头复禀。属下先行告退。